Hello， 大家好，今天的视频呢，想跟大家一起来开箱。这次呢，我是购买了 TN 新出的几个2022的限定，我是从新西兰的他们跟 TN 官方合作的这个文具店买到的，它在新西兰的奥克兰。这次呢，因为很喜欢，所以买了四个，就一起跟大家拆开看一看，值不值得，会不会给大家种草。这个是店家送我的小礼物，哎 ，Midori 70周年的立体贴纸，哇，全是他家的产品的那个样子，好喜欢啊，这个是送我的，太感谢了。这一次出的两个标准尺寸的 TN， 另外两个是护照尺寸的 TN， 我就从大的开始吧。好久没有搞一个这么爽的开箱了，我真是有点小激动呢。这个是酒店外包装，是一个纸盒做的这样子的，这里有写是限定。哎，这个包装我比外包装更喜欢，就牛皮纸，然后上面做这种美式复古风的这种印刷的图案。2022年这个节点上，我们生活还没有恢复到正常，会觉得跟旅行好像没有太大的关系，但是当它这个大力度的推出了这四个限定包装之后，我反而会觉得，哎，我都不能旅行了，我还不能买点旅行相关的文具吗？ Hotel 这个主题的，它是这个深棕色的皮子的底，上面做的这种烫金的一个小设计，而且是玫瑰金的感觉，就有点泛红。而且这一本的这个棕色的皮子，反正至少我手上的这一本是偏软的，虽然这个皮还是非常的厚，但是比我之前买过的 TN 的皮要软，里面也是这样子绒绒的这种内里。这边还有一本限定封面的内页，就是一个超级大的旅行箱，这个是他们这一次宣传的一个重点的 slogan， Keep on traveling in your mind with traveler's notebook， 是不是很有一个特殊时期的印记在里面？他们以前都是说 keep on traveling， 对吧？现在加了一个 in your mind， 因为大家没有办法特别自由的出入，做白日梦吧朋友们，就大概这个感觉好吧。配的这个皮筋呢很有意思，就有点偏粉又有点偏肉色的那个感觉，整体是很和谐的。它还有一个小小的这个类似防尘袋这样的一个袋子，其他本子也有，但是没有这一个的布袋子这么正经。之前的那个布袋子就是像那种纱，就很薄很薄的一个袋子，就是常规版的话写的是一个 laundry bag， 这边还有 room number， 就整个一整套给你做一个那种 hotel 这个主题的气氛在这个地方，挺不错的。他们家这次还有一个点让我非常印象深刻的是，这一次不仅推出了这四个限定套装，他们还在他们的官网上面给出了四个 playlist， 给了四个歌单，文案是写的是如果经费够的话，恨不得为这四个主题拍个电影，当然经费是不够的，所以我们就给出了四个歌单给大家，希望大家在比如说在用这四个不同主题的本子的时候，能沉浸在这样一个音乐的氛围当中。他特别希望让你有一整套的体验，觉得特别有趣啊，就是做的真的非常好，一整套概念做的很有完整性。这是他们家特别擅长做的，就是这种美式复古风格的贴纸，没有一张是重复的，上面都有烫金的文字，就是浓浓美式复古风，然后它的用色什么的也是怀旧复古的这样一个感觉。这个小小的纸袋子上面都有同样的做这个主题的设计。然后我们再看一看这个里面装的是什么，里面应该是那个小吊坠，就可以挂在本子的那个皮筋上的。这个是一个黄铜的小钥匙，虽然现在很少有酒店是真的用钥匙吧，但是他如果给我做一个黄铜的门卡，我应该还是觉得蛮五味杂陈的。这个是一个黄铜的行李箱，哦，这个很有意思，这个就是让你把皮筋从这个地方穿进去的。然后这个小钥匙呢，你也可以挂在那个皮筋上，也可以挂在本子下面的那个书签绳上。我第一反应是不是酒店给的牙刷，我想应该不至于。哦，一支铅笔，然后上面有写 Travelers Hotel， 黑色的一个笔杆子，这就是 Hotel 这一套的这个主题。第二个我们还是来看这个标准尺寸的，这算是这一次还比较热门的一款，是这个航空主题的。我呢当时刚入手账坑，小小的翻车大家应该都习惯了啊。这个我当时刚入手账坑的时候，当时那个 TN 也是风头正盛啊，在当时呢正好就在发售 TN 和泛美航空合作的一款深蓝色的 TN 本子。我人生当中买的第一本 Traveler's Notebook 是这本很深很深的蓝色。在那个时候 TN 还是很少很少出那个限定封皮的，它最多出一出限定的内心，所以它一出限定的封皮是一个大事。这是这个 Traveler's Airlines 这个主题的，这个布袋子呢是一个米白色的，然后配上一个天空蓝，这个配色我好喜欢呀。目前来看跟刚才的 hotel 比，我可能更喜欢这个 airline 的这个主题，很明快的感觉，这个配色看着就很讨喜，好酷啊。里面这个本子它其实是一个很深很深的蓝色的皮，但是跟我刚才拿的泛美航空那个不一样，这个是我的泛美蓝，就是这样一对比吧，反而比它绿一点，有没有？但是整体来讲这个深浅度肯定是这个新款的要更深一些。这个上面呢做的是一个烫银的 have a nice trip， 就是他们家很多设计上面都有这句话。它配的这个橡皮筋呢是浅一点的蓝色，其实就有点像布袋子上面的
这个印刷的蓝色就有一点像吧，这样整体搭着这个效果我觉得还是非常好看的，你们说呢？皮子呢也是表面光滑，然后整个是有柔软度的，不是特别硬的那种皮。好，打开看哈，这边也是这样绒绒的内里，这边的这个本子漂亮吧，上面是一个 boarding pass 登机牌的一个这么一个设计哈，然后里面空白，反面是，哎呦，这个反面我更喜欢，哎，哇哦，这个反面好看，又是他家的这句 slogan keep on traveling your mind， 好看好看，我好喜欢这个封底啊，比封面还喜欢哟。哇塞，这一页都有设计，那我看看封面，哇，真的好好看，他们选的这个颜色配色真的好看，不禁要再看一眼 hotel 的那个本子的那个内页。哦，哇塞，这个粉好美哦，你看就这样，这个画面这个配色漂不漂亮，深棕就奶油白，然后这个复古的粉在这个深棕，这个画面绝了，真的非常漂亮，好好看哦，很多细节，这一次真挺不错的，我觉得比以前光换个颜色做的封面还是有意思一些啊。但是讲实话，我买过这么多 TN 啊，我其实是觉得它上面有烫金烫银就这一类的设计呢，它是不是那么耐磨的，就是有很多人都反映说用了一段时间之后那个上面的烫金啊会被磨掉，所以这个让人有一点难办了，对吧？深蓝色的一个笔杆的一个铅笔，然后我们先来看这个贴纸好了。不过这次的四套里面呢，好像有一套是直接是那种压印的，就是一个压痕做的一个图案，我是特别期待那一套。今年我虽然没有录那个我的手账安排的这个视频，但是大体上呢，今年我是分三块，一块是用泡手账做我的日程安排，再一个呢就是用活页来记录我的一些比较零碎的一些方面，这个之后我弄好整理好我再拍视频跟大家分享。第三块呢就是我想把 TN 用起来，就是今年的一大重点，就是把过去很爱很爱但是在前两年没太用的本子用起来，一个就是 TN， 一个就是活页嘛，所以我就把这两个安排进来了。哎呦，你们看这些贴纸各顶各的好看，每一个都那么好看。最后呢就是这个小配饰来了，我特别喜欢他们这一次做的这个皮筋上面的这个配饰啊，他以前都没有做到这么体贴，这一次是这样一整个通道，就是你把它穿到这个皮筋里面嘛，它就特别服帖，以前的那个挂饰就是挂在这儿，就是会转个不停，然后你的本子的这一块就会被压一些坑出来，他以后最好都多做这样的设计，这个挺好。另外一个小配件是这样一个小小的 tag， 一个吊牌的感觉。好，这个就是航空 airline 的这个主题的这一套。我一开始啊其实一直都是买标准尺寸的 TN， 就是咱们刚才看那两个大尺寸的 TN， 我是比较后来才开始用这个护照尺寸，就这个小尺寸的。哇，我一用了之后我发现好喜欢，就是我觉得有点相见恨晚，小小的就是可爱啊，就是萌啊，就是精致啊，哎呀，这个有点这个哎，对吧，一拿起来说什么东西这么大一个。我们还是按照国际惯例先看这个大家最想看的复古粉啊，配这个森林绿的配色好耐看啊。啊，忘记说了，这个是唱片主题的，音乐主题的 Have a nice trip with good music， 走起来。哎呦，说什么来什么，这个就是我刚才说我特别期待的一个。你看它上面不是做的烫金烫银，对不对？它的图案是压印进去的，这种你就不存在说把它磨掉的一个风险，因为烫金烫银那个是附着在这个表层的皮质上的，但这个就是压进皮里面的，这个用旧了之后更有味道，好喜欢这一本，很可爱啊，小小的拿在手里，对不对？我觉得这个啊反而更有旅行的感觉，就如果旅行的时候你带着一个大大的那个标准尺寸可能还有点不方便，但是你随手带个这个是完全 OK 的。它这个呢是一个驼色的皮子，它表面跟刚才的那个感觉是不一样的，这个的表面就有一种绒绒的感觉，手感非常不错，厚度都差不多，然后也是中等偏软一点点的这种皮质吧。这个的封面是有凹凸起伏的，这个也太好看了吧，我觉得不是我在夸张吧，你们也都觉得好看吧，这还能不好看？好家伙，这是要上天呐！你先让开，我的这本子真的要成精啊。哎呦喂，磁带的 B 面，这边是 A 面，这就是细节，朋友们，怎么办？到目前为止你最喜欢的是哪一本呢？反正我的答案是呼之欲出哈，他这个就没有给铅笔了，哎，印章无话可说了，我的朋友们，这也太绝了吧。哎，我觉得我可以很直接的说，就是护照版真的值得买。哎，我觉得前面那个铅笔说实话就是有一点可有可无的感觉，好不好？但是这个真的，这个可以吧，啊，这个可以吧，朋友们，这护照版的本子里面的内页也都不含糊呀，这设计杠杠的。我们来看一看贴纸，贴纸就不可能踩雷啊，他们家贴纸有哪一张不好看？你找出来给我看，这个护照版本可以冲啊。但是我这个视频可能发的有点晚，因为我当时买的是那个预定嘛，所以又等了几天。这是他这个呢，他就只送了不是送，他就只给了一个这个小装饰，我觉得也够了呀，就是要这种的，只要是这种的就都很好。唱片嘛，来我们比一比，肯定好看啊。
还有什么话可说？朋友们，这个真的可以有啊。咱们还差一套，最后一个主题了，就是铁道火车这个主题，我感觉也是会戳中很多人的，应该也是很热门的一款。鸡蛋黄的黄，然后里面呢雾霾蓝，这样子一个配色挺好看。来了来了来了，是一个巧克力色的本子本人啊。哦，我前面还在想，我说会不会有一个黑色为底色的。我其实之前买这个 TN 的本子买了很多嘛，但是我一直在避开买黑色，因为我觉得黑色会很无趣很无聊，所以我一直没买过黑色。直到上一次 TN 和 Prada 联名出了那个本子，它是黑色的嘛，拿给大家看一下。就直到这一次我才 get 到了黑色的 TN 的美丽，我觉得在我心中的那个地位真的陡增。哎，你们看这种普通的这个吊牌，它在这里吊着，就这边一堆这个坑，看没有，豆豆坑一堆。这个黑跟我的这个比起来，它的皮子有一点不同， Prada 这个就是非常光滑，这个呢就是有一点点绒感。最绒绒的表面的就是上一个护照音乐主题的那个，是最绒的那个手感。然后这个小本子果然就是不失水准啊，这一页是这样子的。哎，但是我不得不说，你们可能从我的反应也听出来了，就是我最喜欢的是哪一本，不言而喻，好不好？它这个也是有凹凸的。那这次的这个黑色的皮配的是一个灰色的这个皮筋，一点都不违和，好看的。它以前的皮筋和本皮也有做过那种撞色，就像咱们刚才开的那个音乐主题，它是驼色的皮配绿色的皮筋嘛。但是像这个黑色配灰，以前是没有过的。哎呦，这个配色很可爱耶。然后剩下几个都是圆形的。太浓浓的复古风了吧，看一下这个烫金都好看。这贴纸真的是选不出来，就四张贴纸吗？是的。哦，印章哎，对对对对对。哦，这个印章也是蛮可以的，那个火车票主题的，让你写时间和目的地。然后这边呢就是一个蒸汽火车，上面对吧有一个对话框，这个感觉哎呀真是他们家的风格，挺不错的。但是怎么办呢，我就忍不住在心里和刚刚那个音乐主题的比较，明明四个都买了，还要在心里比来比去。这个好大一个，我们来比一下哈，把它放在本子上，当哎，黑色你别说真的是非常有质感。好啦哈，朋友们，这就是今天的一个开箱了，四款2022限定的 TN， 两个护照，两个标准版本，一共四个主题，你们最喜欢哪个版本呢？如果让我来选的话，护照版本我更喜欢这个音乐主题的，然后这两个标准版本里面呢，我会更喜欢这个航空主题的。就是在现在疫情的这个当下，对吧？可能很多人都太久太久没有有机会去旅行了，这个文具呢，多少在现在这个当下还是能给我的心里带来一点慰藉的，我觉得还是很开心的。那今天呢，就跟大家先聊到这儿了。希望大家喜欢今天这个开箱的视频，我就要继续去折腾我的这些本子了。我们下个视频再见，拜拜。